萨摩耶犬，被誉为天使之犬，是一种迷人而充满浪漫气息的犬种。它们的外貌美丽动人，性格温和友善，成为许多家庭的梦寐以求的宠物伴侣。现在，让我们一同走进萨摩耶犬的世界，领略其美好浪漫之处。首先，萨摩耶犬的外貌魅力无法抗拒，它们拥有一身洁白的毛发，如同雪花般纯净，柔软而丰厚的背毛轻盈地覆盖在身上，给人一种温暖而亲切的感觉。它们的眼睛明亮而深邃，宛如两颗湛蓝的宝石，透露出智慧和温柔。在阳光下，它们的毛发闪耀着光芒，仿佛散发着一种神秘而迷人的魔力。其次，萨摩耶犬的性格让人着迷，它们极为友善和温柔，总是充满爱心地对待人类和其他动物。与其相处，你会感受到它们无条件的忠诚和真挚的情感。萨摩耶犬善解人意，总能察觉到主人的情绪变化，给予温暖的陪伴和慰藉。它们是家庭中的天使，无私地给予爱与关怀。与萨摩耶犬共度时光，是一种美好而浪漫的体验。它们喜欢户外活动，特别是在自然环境中奔跑和嬉戏。你可以带着它们一同漫步在花海中，感受春天的气息，或者带着它们徜徉在沙滩上，与海浪交织在一起。与萨摩耶犬一起度过的时光充满了欢笑和快乐，仿佛是一幅恬静而美丽的画卷。此外，萨摩耶犬具备优秀的智力和学习能力，它们善于接受训练，并且乐于展示自己的聪明才智。通过与它们的互动，你将会体验到它们聪慧的一面。它们喜欢展示各种技巧和表演，如接物品、跳跃和追逐等，这使得与它们相处变得更加有趣和充实。在家庭中，萨摩耶犬是忠实的伙伴和亲密的朋友，它们热爱家庭生活，渴望与家人共度每一刻。无论是与你一同散步，陪伴你阅读一本书，还是在晚上蜷缩在你的脚边，他们总是将无尽的爱和温暖传递给你。他们的存在使家庭充满了和谐与欢乐。在萨摩耶犬的身上，你能找到一份美好浪漫的情感，他们能够给你带来无尽的爱和关怀，成为你生活中最可靠的伴侣。与他们在一起，你将感受到一种纯粹而宁静的美好，仿佛时间在他们身边慢下了脚步。总结起来，萨摩耶犬以其美丽浪漫的外貌和温和友善的性格，赢得了众多人们的喜爱。它们是真正的天使之犬，给予无尽的爱和关怀。与萨摩耶犬相伴，你将享受到一份纯粹而美好的感受，仿佛进入了一个温馨而浪漫的世界。让我们与这些天使一同品味生活的甜蜜和宁静吧。